请各位帮我建立九九乘法表。啊，那个九九乘法表哈，哎，前面这个数字哈，好像数学叫什么被乘数，后面这个叫乘数，啊，这个是最后的乘积嘛哈。所以如果我今天希望呢，这个其实就等于前蓝，后面这个等于列的话，哎，那我有没有什么方式啊？其实只要学会用 row 跟 column 两个函数，其实这个九九乘法表很快就做出来，什么事情都不用做，其实基本上就可以很快做出来。那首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利用那个，就是九九乘法表哈，这个地方。所以请各位再新增一个空白的一个这个工作表哈，也许你在后面再新增这个额外补充的，那你可能就是给它一个名称叫九九乘法表的一个那个工作表名称哈。那接下来如果说我今天要做一个九九乘法表的话，当然哈，这边有蛮多方法啦。第一个就是我们如果用函数的话怎么做啊？不过你也可以想想看，如果用 VBA 怎么做啊 ？VBA 就按下去，啪，自动九九乘法表出现。哦啊，不过方法很多。第一个哈，如果我今天呢 ，A 栏这个栏哈，先，所以你可以先取得什么？假设我这边检视与参照里面栏的话是 column， 所以你 column 按确定之后，你会发现哦，向右拉，它好像到哪里了？到哎，应该到 I 栏。不过你向下哦，你会发现哦，它还是都一到九，为什么？因为 column 只会抓什么了？抓你现在在哪一栏。那列的话呢，基本上就刚好是哪一列啊，所以我们可以什么？如果我今天希望一乘上一等于一的话，你可以在后面呢哈，再串一个什么呢？哎，串上 and， 因为我今天呢把 x 符号 x 当成是乘好了，好 OK， 假设我今天串一个 x， 然后 and 什么呢？后面的话串一个一乘上。一后面那个一是列号，所以呢我可以串一个 row， 假设这个 row 的话自己打好了 row 小括弧打个勾，那你会发现哦，哎，一乘一就出来了。那等于后面再串一个 and 什么呢？双引号等于一个等号，好，打个勾，有没有等于啊？最后的结果的话呢再串 and两个相乘，那两个怎么相乘呢？其实哦，可以把这个 column Ctrl C 有没有放到后面嘛？啊，相乘的话就按一个 star， 这个是乘，乘上什么？乘上 row， 后括弧一下啊，前后括给它一个小括弧，打勾。那并且哈，我希望把它放在字中好了，字中的位置。基本上哈，如果你打完这个哦，其实九九乘法表就出来了。剩下就是怎么样，向右向下就完成了。试一下哦，给各位看哦，向右向下有没有九九乘法表就瞬间完成了啊。当然呢，像现在什么印度好像用的比我们更厉害吧，我们是九九乘法，它是十九乘法表，十九乘十九哦。所以如果你要十九乘十九，不过他们好像不知道是用背的还是怎么样，好，你可以怎么样再向右延伸嘛，到17，好，17相乘啊。不过理论上后面应该都没有用背的吧哈，啊，再把它向下填满到19，哎，不好意思，太多了哈，到20了，好，反正相乘之后的就，所以你要多少你就有多少。19，假设你要19乘19的话，好，那这边的话这个就可以把它这多的哈删掉 ，OK， 那也可以把19乘19给做出来，理论上就是。你大概做出九九乘法表就 OK 了哈。那这个部分的话，主要就让大家熟悉哈那个 column 跟 row 这两个函数，这个是所谓的参照函数哈。那另外的话，当然呢，后续你也可以怎么样？假如说你觉得这个哈还不足够的话，你可以怎么样？请各位哈试着用 VBA 这个版本可以再写一下。后面的话，也许你可以哈。想想看啊，其实这边的话，如果用 VBA 输出的话，你可以用 for i 等于1到 9，for j 也是等于1到 9， 然后你就输出对应的关系，相乘一样可以输出哦。所以如果你用 VBA 写的话，哎，试试看。那请各位试着利用那个 column 跟 row 哈，画出那个九九乘法表出来哦。
VBA 的话 ，OK，VBA 哈，这边的话哈，就牵涉到那个两个回圈。那两个回圈的话，我做一次也看，基本上哈 ，run 出来的结果，我刚刚已经写完了，就只有两个回圈，一个输出，五行程式 ，OK。那输出的结果的话，我们看一下啊，好，基本上的话，执行它，哎，九九乘法出现了 ，OK， 好，那怎么做呢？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基本上哈，它的写法呢，这个外面应该各位都看得懂了，就是说 ，for i 等于一到九，因为我的列是一到九列，那这个地方可能会比之前又多一个啦 ，j 哈，那 j 我的习惯是栏，栏的话呢也是一到九栏，有没有？所以也是一到九。哦，所以以后的话呢，如果你要输出的不是只有单一栏哦，你可能有很多栏的话，那你就要想到有一个 for j， 好，那 j 的话呢，接下来哈，你要输出到哪里？哎，输出的话呢，我先把这个范围先 delete 掉了哈。假如说我要输出的范围呢是哪一个储存格？哎，特别说 sales 先列 i 列再。栏 ，sales 哪一列哪一栏 ，OK 哈、哦，等于什么呢？哎，特别注意哦。如果说我前面一定是先哪一栏，所以栏先放前面，所以我先打一个 J。当然，你先打到这里好了。其实、哦、你把它执行哦，你会发现哦，它很像刚刚的什么，有没有？我们刚刚不是 column 对不对？所以其实哈、哦，这个 J 哈、哦、有点像刚刚的那个 column。OK， 那后面的话呢，我刚刚也是一样了，我们不要一次全部做完 ，and 什么 ，and 一个乘号。啊，特别注意啦，其实在 VBA 跟那个 Excel 最大的差别是 and 符号前后要空白，大概是这样而已啦哈、哦。啊，你只要不要忘记这个规则哈、哦，把它执行。哦、啊，有没有放里面？执行有没有？后面乘号出现了，那后面的话呢，一样嘛，空一格 ，and 什么呢？再 and i。执行，哎，列又出来了，有没有？啊，所以这个 i 哈、哦，如果在刚刚那个函数就是 row 啦 ，OK， 所以最后如果你要把结果输出的话，那其实就是什么，再一个 and， 再一个双引号等于，有没有？那这边应该就等于啦，哦，啊，后面结果就是什么，再 and 两个相乘，追乘上 i 的结果。啊，把它输出，九九乘法表就诞生了。OK， 应该可以看懂的我的写的方式了哈、哦。那这样的写法叙述啊，主要就是说，它一定会先处理列，所以呢，它会先它跑的方式哈、哦，是应该我先把这边哈、哦、把它清掉。那这个回圈哈、哦，因为它有两个回圈啊，所以我把它按 F8 好了，我先。那逐行给各位看哦，它一定是先第一列的第一栏 ，OK， 所以输出的话一定是输出到 A1， 对不对？那 next 的话呢，因为它会先跑里面的，所以 next 是 next j，next j 的话呢，那 j 变多少了？变成2了。那 i 呢，还是1哦。意思就是它会先把这边1到9跑完，才是下一个啊，下一个才 i 才变成第二。意思说他会先怎么样把这个有没有这一列先跑完再跑下一列再跑下一列哦 OK 大概概念是这样哦那下一个有没有下一个以此类推等到呢这个九跑完了诶他就跳到有没有追一到九跑完了 next 诶这个时候的话呢那就是 next i 的意思那 i 的值就变二了意思说到第二列去这个往下，哎，有没有第二列跑完？啊，以此类推，所以这一列又跑完，换下一列，直到全部跑完为止。好、哦，所以它跑的路径是这样的哦。不过哈、哦，当然未来啊、哦，如果你想说哈、哦，哎，之前也有同学会问哦，说那老师这个地方，如果我今天不要这样横向的，我要这一栏跑完，换下一栏，换下一栏的话，啊，其实哈、哦，你只要把什么，把追。跟 i 的顺序颠倒就好了，颠倒一下，它就是先跑栏再跑列了、哦。OK， 所以这个地方请各位注意一下、哦。所以刚刚主要、哦、就是把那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一部分再变成 VBA。
好 ，OK， 那这部分的话是额外补充的，那请各位试一下哈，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